大家好，我是 Rex。12月1号，《狮子海》最终章就要上线了，现在赶紧撤了，帮大家复习《狮子海》替身介绍。首先，闪电结虫螺旋，本体是朗库朗库拉，能力是透过吐痰扔东西的方式造成无重力的环境，被他吐出的唾液沾到，或者被他扔出的物件碰到的对象，会陷入无重力状态。之后，该对象所碰到的东西，甚至连他呼吸的空气也会变成无重力哦。能力作用范围大约以替身为中心，20公尺左右。本体朗库因为手指和脚趾已经进化成吸盘状，因此即使在替身的无重力空间内，也能依附在平面上移动。闪电结虫螺旋手腕处的球形机关可以高速回转，打开机关可以放置大量的螺丝钉或者小东西，将存放在里面的东西以离心力准确的加速射出去，这威力也是十分惊人的。等等，这射出去的是什么？是砖头啊！竟然同样也是利用离心力加速的砖头。那提到砖头，就不能忘记平成最热血机甲动画《天元突破：红莲罗炎》。首款手游由 Trigger 全面监修，忠实还原经典剧情，超燃动画改编，完美再现原作。和主角西蒙一同出发，在闪光钻头的引导下与巨大颜面相遇，共写冲破宇宙命运的热血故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游戏不只有还原的剧情以及丰富的别样体验，甚至能够做到原作没有的队伍。只要你想得到，没有什么做不到的。你的红莲团由你组建，和好友们在共战 BOSS 的间隙，面对强敌不仅要有气势，还需要有智谋，展现你的头脑，搭配队伍，指定战术，超帅气的必杀技动画以及战斗特效，玩游戏的过程简直就是将自己带入动画之中，仿佛自己就是西蒙一般，感受着每旋转一回就能稍稍往前前进一步的钻头。10月26日，天元突破红莲罗炎手游正式上线，目前是在火热预约中，点击资讯栏或留言区的预约连结，就送超级稀有的五星颜面，用你的钻头突破天际吧。那现在回到替身介绍，现在要讲的是咕咕娃娃，远距离操作型替身，是奎斯渴望拥有朋友却又想要支配别人的强烈欲望下诞生的替身。能力是缩小射程内生物的体型，这种缩小是瞬间发生的，弱点是一旦离本体奎斯一定距离，就会不断恢复原本的大小。奎斯通常会缩小受害者，让他套上兽皮成为自己的宠物。咕咕娃娃本身体积小，所以力量上很弱，不适合战斗。替身本身带有自我意识，仿佛是野生动物，平常是躲在奎斯做好的兽皮里，具有锋利的爪子，会自动将那些缩小后不服从奎斯命令的人撕碎哦。下一个是曼哈顿转运站，远距离操作型替身，本身不具任何攻击能力，但是可透过感应四周空气的流动，探测出目标空间内的人物，并将资讯直接传给本体。本体 John Gotti A 是白内障失明患者，透过替身能力依然可以发挥他那精准的狙击能力哦。John Gotti A 会射向自己的替身，让子弹达到弹射的效果。我就觉得很奇怪了，被狙击枪射到不会有事，被十字自由打就会有事哦。那被徐元发现曼哈顿转运站弱点是，只要打破瓦斯管，让比空气轻的瓦斯汇聚起来，就会形成与空气不同的气层，让其没办法正确判断气流，因而落败。但其精密性是 A， 在剧情中的表现中就能明白，轻松夺过十字自由的视线捕捉，还有计算子弹的运行轨迹。所以在非正史的外传小说中，地友就是让 John Gotti A 去护卫普奇，从埃及回去美国的，目的就是不让乔治达一家发现普奇。然后是地狱高速公路，最初的使用者不明，是桑达马奎恩被植入 DISC 而获得的替身能力，拥有自杀倾向的桑达，地狱高速公路是非常适合他的。地狱高速公路能附身在一个人身上，当本体伤害自己时，被附身者也会受到同样伤害，替身也会替换成不同的样子，呈现出伤害的样貌，像是致意、灌入水窒息、电击等等哦，跟第三部的猎人非常类似的能力。接下来是阴魂宾兹基特，是一个非常不寻常替身，因为这份能力甚至允许替身使者死后使用。原本的使用者不明，是白蛇把 DISC 交给 Sports Max 使用，能力是不管任何物种，只要存在尸体，都能召唤出隐形的僵尸灵魂并控制他们。即使尸体不是完整的，只有部分也是一样。蒂欧的骨头也正是受到此能力影响，不过却不听从 Sports Max， 而是开始了自己的行动。阴魂宾兹基特没有替身本身的形象。这些外表都是那些隐形僵尸被泼上一层血后，从物理层面上的形象。所以说，替身长得跟那些尸体本来的样子一样哦。
初期 Sports 则会让附近的尸体产生隐形幽灵，没什么害处。然而在 Sports 死后，他被艾梅斯杀害的怨恨和不甘让这个能力被大幅强化。阴魂宾兹基特能够将尸体制造成透明的僵尸，替身能力也能用于自己身上。成为僵尸后会对人类的血液和大脑有强烈的渴望，力量也会被增强，能够在墙壁上行走，是个恐怖的能力。如果其替身不是用 disk 放入，而是原本使用者自己用的话，我根本想不到艾梅斯赢的可能性。既然都讲到艾梅斯，现在就来讲他的替身亲吻。能力是将本体手中出现贴纸贴到物件上，被贴上贴纸的物件会一分为二，之后将贴纸撕下，就会使原本一分为二的物件重新变回一个。但合并时会产生破坏，例如变多的手指回去时会喷血，玻璃瓶会碎裂，鞋子因为有弹性所以损伤较小。利用撕下贴纸会使物件合而为一的特性，可做出例如把目标夹在物件中间，像是拖把飞出去，为了跟原本拖把合为一体，就会把人夹在中间打晕了，把自己的脑袋多做出一个，好躲避致命伤害，或抓着物件达成高速移动效果，抓住物件还能达到追踪，就是用这招把吃掉自己脑袋的 Sports 打倒的。其实亲吻还蛮狠的，除了精密度 C 以外，全部都是 A， 这个面板近乎战神，甚至比主角的十只之脚还要猛。那艾梅斯的替身都讲了，当然也要讲到三姐妹中的另一位 FF 替身幽浮一族 Full Fighters， 简称 FF， 最初的使用者不明，他的替身就是他的本体。白蛇把替身 Disk 丢进去一团浮游生物中，使其诞生出拥有自我意识的 FF。 FF 替身能力让他可以自由操控浮游生物，这一能力虽然简单，用法却意外的十分多样。透过控制浮游生物 ，FF 可以控制被浮游生物寄生的人体，而这种方法是可以同时寄生不同人，并一次控制许多人。寄生在艾托罗身上时 ，FF 经常把手指变成枪管，将一部分浮游生物当作子弹射出，这称作为 FF 弹。队友受伤时 ，FF 可以用浮游生物填充并封闭伤口，防止伤口感染并加速其恢复，甚至致命伤也可以用这一方法复原。FF 甚至可以利用能力改变寄生者的身体，像是把艾特罗的胸部变成巨乳来藏 disk。 不过浮游生物并不能直接变成损伤的身体部件，弱点是 FF 身为浮游生物非常需要水，平常寄生在人体时就需要常常喝水了，变成本体时更是需要水分，如果缺乏水分或者身处热水般的高温环境下就会死亡。还有身体的部分也视为整体，白蛇能透过插入 FF 16头部来替换替身 disk，而 FF 的特殊性导致当 disk 被夺走时，随着能力与智慧消失，本身也会即将踏入死亡。原先 FF 的本体长得像是外星人，但随着使用艾特罗身体后， FF 的本体样貌也随之改变。这正是因为替身就是精神形象的表现， FF 认定的这个姿态正是自己智慧生命的表象。最后我只能想说，能控制能输出又能奶，难怪 FF 要很早就退场了。接下来是玛丽莲曼森，最初的使用者不明，现在的使用者是蜜拉修，替身能力是讨债，一旦在和蜜拉修下注中输了钱，输家身上任何值钱的东西就会被玛丽莲曼森的钩子夺走。如果输家身上已经没有值钱的东西，玛丽莲曼森会夺走输家身上的身体器官，作为卖给黑市的商品还债。玛丽莲曼森是下注者内心的缩影，所以任何攻击都无法对玛丽莲曼森造成伤害。只要蜜拉修的对手作弊，玛丽莲曼森就会立即识别并认为是作弊而自动输掉。为了阻止玛丽莲曼森而攻击本体蜜拉修的想法也等同作弊，不过他能不公平的允许本体蜜拉修作弊以赢得赌注。要是本体蜜拉修输了，玛丽莲曼森也会依照赌约归还曾经从输家身上赢得的东西，包括身体的内脏。弱点大概是不能拿来战斗，甚至不会保护本体，除了下赌约外没有其他用处。下一位龙之梦，本体是 Kenzo， 称是邪教教主，精通各种武术，待在绿海豚监狱的这40年间哦，钻研了风水的知识，而这些具现化成了其替身能力龙之梦，但其本质却是由自然能量的具现化，也就是风水本身。龙之梦本体是龙形风水罗盘，能力是 100% 准确找到趋吉避凶的风水位置，只要身处吉方就一定不会受到伤害，相反的若是到凶的位置就会遭到伤害。但龙之梦本身没有任何攻击力哦，所有的攻击都是透过 Kenzo 本身利用武术和风水知识合力完成的暗杀风水进行。而龙之梦本身因为是所谓的风水这种自然能量的具现化意识，所以这个能力实际上是所有人都通用的。你只要能读懂风水，还能利用龙之梦本身去对付本体 Kenzo，
龙之梦遭人肢体碰触时，其肢体会消失，并由另一个方位出现。龙之梦有自我意识，因为其本身的立场属于中立，尽管自己的本体是 Kenzo， 龙之梦也不会偏袒他，所以十分多嘴的龙之梦不时会嘲讽本体以及协助本体的对手。举例来说，提示对方 FF 接下来头部是凶的方位，要小心。幸运色是黄色，金鱼化能化凶为吉。而龙之梦也因为是属于自然能量具现化，所以即使本体失去意识，龙之梦依然不会消失。最后是空调徐伦的十字自由。徐伦是唯一乔治达家没有天生觉醒替身能力，而是透过剑觉醒的。十字自由本身由线缠绕构成人形，跟父亲的白金之心一样，近战攻击力强，不过速度只有 B， 射程距离跟精密度只有 C。单就连打的破坏力而言，十字海的主角团果然还是艾梅斯的亲吻猛。不过十字自由强大在于徐伦有多会动头脑，如何利用线的多样性胜过敌人。十字自由虽然射程距离只有 C， 但是透过拆出线条则可以延长攻击距离，像是把手臂变成线变成飞拳之类的。不过若是将身体化为线的同时，力量跟强度也会随之衰减，线很容易就能被扯断了。不过这同时也能当作结界使用，用来防御或者侦测敌人的位置，甚至还能够传送声音，可以在短时间之内编织成桥，让徐伦走在上面。当解开的时候，还能当作高速移动的工具使用。线延长时所造成的替身分解现象会反映在本体上，所以线的断裂有可能会造成徐伦本体上的伤害。但同样的，能利用这点玩得好，像是把肚子中间全部变成丝线所形成的空洞，可以躲过敌人的攻击，这样连内脏之类都不会受到伤害。而十字自由最强大的招式是跟父亲白金之心一样的欧拉欧拉。那以上就是这次的十字海替身介绍上集，因为我感冒了，所以声音跟嗓子不太好啊，请多见谅。下集我会等12月1号十字海 Part 3出完时再推出。那就这样啦，希望可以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